6月刚刚开始，关于王一博的2个消息却迅速引发了不少网友的关注，一个来自国际舞台，一个来自国产影视剧市场。表面上看，这似乎是2件毫无关联的事情，但当人们把它们放在一起的时候，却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。王一博发起的纪录片《探索心境》连续2年获得国际权威奖项泰利奖，与此同时，由他主演的电视剧《追风者》完成了全国各大电视台第185轮重播，创造了国产剧新的重播记录。一个代表专业认可，一个代表观众认可，2个成绩几乎在同一时间传来，让很多人再次把目光聚焦到了王一博身上。而更令人好奇的是，这些成绩的出现并不是依靠一部突然爆火的新作品，也不是因为某个轰动全网的话题，而是在大家都以为王一博已经越来越低调的时候悄悄发生的。于是越来越多人开始思考一个问题，这些年王一博究竟发生了什么变化？为什么当很多艺人还在努力维持热度的时候，他却能够一次又一次用作品获得认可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说起王一博，很多人的第一印象或许还是流量、热搜、粉丝、商业价值。毕竟在过去几年时间里，他一直都是娱乐圈最受关注的年轻艺人之一，无论是影视作品，还是时尚资源，又或者品牌合作，都拥有极高的话题度。然而，如果仔细观察近2年的发展轨迹，你会发现，王一博似乎正在慢慢摆脱大家对他的固有印象。过去，提到王一博，很多人会首先想到流量明星，而现在，越来越多人开始提到另外几个词：演员、探索者、纪录片发起人，甚至是长期主义者。这种变化并不是突然发生的，而是经过了很长时间的积累。而6月初传来的这2个消息，恰恰成为了这种变化最直接的证明。首先来看探索心境，对于很多观众来说，这或许并不是一档传统意义上的热门综艺，没有搞笑游戏，没有明星之间的互动，也没有刻意制造的话题和冲突，它更像是一场真实的探索，一场关于自然、关于挑战、关于成长的记录。节目播出之后，不少观众都注意到一个细节，那就是王一博在节目中的状态和大家平时看到的完全不同，没有舞台上的光环，没有角色的包装，甚至没有太多华丽的镜头，有的只是一个不断挑战自己的普通人，穿越荒漠，翻越高山，深入雨林，面对各种未知环境。这些内容看起来或许没有娱乐节目那么热闹，但却拥有一种特别的力量，因为所有人都知道，这些经历是真实发生的，那些疲惫是真实的，那些困难是真实的，那些突破同样是真实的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探索心境逐渐收获了越来越多专业人士的认可，而连续2年获得泰利奖，更是让这档节目走到了更多人的视野之中。要知道，泰利奖一直被称为美国电视界的重要奖项之一，每年都有来自世界各地的大量作品参与评选，能够获得奖项本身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更何况还是连续2年获奖。对于一档由艺人发起的原创纪实节目来说，这样的成绩无疑具有特殊意义。它不仅代表作品本身获得了认可，也意味着外界开始重新认识王一博。而就在纪录片获奖消息传出的前一天，另一则消息同样引发热议，那就是《追风者》完成了第185轮重播。很多年轻观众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，甚至感到有些不可思议，因为在如今这个更新速度极快的时代，一部电视剧播完之后，往往很快就会被新的作品取代，能够持续重播已经十分难得，而能够重播上百轮，更是凤毛麟角。185轮，这个数字背后代表的不仅仅是一项记录，
更代表着观众长时间的认可。如果一部作品不够优秀，观众不会反复观看，电视台也不会持续安排播出。而《追风者》能够走到今天，说明它已经不仅仅是一部热播剧，而是逐渐成长为一部拥有长期生命力的作品。剧中，王一博饰演的魏若来，从最初的青涩到后来的成长与蜕变，给很多观众留下了深刻印象。而随着一次次重播，这个角色也被越来越多观众记住。很多人第一次看《追风者》，关注的是剧情；第二次观看，关注的是人物成长；第三次观看，又会发现新的细节。这恰恰是一部优秀作品最珍贵的地方。看到这里，一个问题开始变得越来越清晰：为什么纪录片能够连续2年获得国际认可？为什么电视剧能够创造185轮重播记录？如果只是运气，显然无法解释这一切；如果只是流量，同样无法解释这一切。因为流量可以带来关注，却无法保证作品持续被认可；热度可以持续几天，却无法持续几年。那么，答案究竟是什么？为什么王一博能够在2个完全不同的领域同时获得成功？接下来，我们要聊到今天最重要的第一个关键词，那就是选择。很多人都知道，娱乐圈是一个变化非常快的地方。今天的热门人物，也许几个月之后就会被新的话题取代。因此，绝大多数艺人都在努力维持曝光，参加综艺，制造话题，增加热搜。因为只有持续被看见，才能持续获得关注。然而这些年，王一博似乎正在做一件完全不同的事情。当很多人还在追逐流量的时候，他却把越来越多的时间放在作品本身。而这种选择恰恰成为今天第一个高潮。当别人追逐热度的时候，他选择最难走的路。很多人或许没有发现，探索心境的成功其实并不是因为它是一档纪录片，而是因为他选择了一条最难走的路。如今的娱乐市场，大家更喜欢快节奏、短视频、碎片化内容，几分钟就能获得快乐，几秒钟就能完成传播。相比之下，纪录片是一种非常慢的内容，它需要时间，需要耐心，更需要创作者真正投入。而王一博偏偏选择了这种最不容易获得及时反馈的方式。为什么？因为纪录片最大的魅力从来不是热闹，而是真实。在探索心境里，观众看不到刻意设计的人设，看不到剧本安排的冲突，更看不到精心包装的完美形象，看到的只是一个不断挑战自己的探索者。很多观众印象最深的，并不是某一个具体镜头，而是那种真实感，那种面对未知时的紧张，面对困难时的坚持，面对极限时的不放弃。这些东西很难通过表演完成，因为真实本身就拥有力量。而连续2年获得国际奖项，其实说明了一件事情：国际评审认可的不仅仅是镜头画面，更是节目背后的真诚。而这种真诚，恰恰是如今娱乐圈最稀缺的东西之一。如果说纪录片代表专业认可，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聊的是第2个高潮：观众认可。真正的口碑经得起时间考验。有一句话很多人都听过：爆红容易，长红很难。因为热度可以制造，但口碑只能积累。而《追风者》185轮重播最值得关注的地方，恰恰就在这里。很多电视剧播出的时候非常火，微博热搜不断，讨论度也很高，但几年之后，很少再有人提起。为什么？因为真正能够留下来的作品并不多，而《追风者》却成为一个例外。从首播到如今，时间已经过去很久，但它依然在各地电视台不断播出，依然不断获得新的观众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这部剧拥有超越时间的生命力。更重要的是，随着一轮又一轮重播，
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重新认识魏若来这个角色。很多观众第一次看剧的时候，关注的是剧情；第二次看，关注的是角色成长；第三次看，又会发现新的细节。这种反复观看的过程，其实就是口碑形成的过程。而对于演员来说，没有什么评价比观众一次又一次选择观看更有说服力，因为观众不会因为宣传反复观看，也不会因为热搜反复观看，他们之所以愿意停下来，是因为作品本身值得。而魏若来的成功，某种程度上也证明了一件事情：王一博正在逐渐摆脱流量标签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通过角色认识他，而不是通过话题认识他。这种变化或许比任何奖项都更加珍贵。然而，无论是国际奖项还是重播记录，它们其实都只是结果，真正值得关注的是这些结果背后的原因。而这也引出了今天第三个高潮。高潮3：流量会过去，但作品会留下。这些年，关于王一博的讨论从来没有停止过。有人讨论他的商业价值，有人讨论他的时尚资源，有人讨论他的粉丝数量，也有人讨论他的热搜表现。但如果把时间线拉长，你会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：那些曾经轰动一时的话题，很多已经被遗忘，而真正被记住的，往往是作品。从无名到热烈，从追风者到探索心境，王一博似乎一直在做同一件事情，不断扩大自己的边界，不断尝试新的领域，不断挑战新的可能。这样的道路其实并不轻松，因为每一次尝试都意味着新的风险、新的质疑，甚至新的失败可能。但也正因为如此，每一次成功才显得更加珍贵。很多艺人害怕离开舒适区，因为舒适区能够保证安全，而王一博这些年的选择却恰恰相反，他不断走向未知，不断挑战新的领域，从演员到探索者，从商业价值到作品价值，他的发展轨迹正在发生变化。而这种变化，或许才是今天所有成绩背后最重要的原因。说到这里，或许很多人已经发现，今天我们讨论的其实不仅仅是2个成绩，也不仅仅是2部作品，真正值得关注的是这些成绩共同指向的一个事实，那就是王一博正在完成一次属于自己的转变。而接下来我们要聊到整个故事最关键的部分：为什么越来越多人开始重新定义王一博？为什么国际奖项和重播记录同时出现，会让大家产生如此强烈的震动？这或许才是整个故事真正的答案。当国际认可与观众认可同时到来，如果说一次获奖可能是偶然，一次成功也可能带有运气的成分，那么当国际奖项和市场成绩几乎同时出现的时候，事情或许就没有那么简单了。回顾6月初的这2则消息，一边是探索心境连续2年获得泰利奖，一边是追风者完成第185轮重播。2个成绩来自完全不同的领域，一个面对的是国际专业评审，一个面对的是最真实的普通观众。而最值得关注的是，他们给出的答案却惊人的一致，那就是认可。专业领域认可探索心境的制作水准，认可他所传递的人文价值，认可他对真实探索精神的表达。而观众则用一次又一次观看，一次又一次重播，表达着对追风者的喜爱。这2种认可远比任何热搜更加珍贵，因为热搜可以购买，话题可以制造，但认可无法伪装，尤其是来自时间的认可更加难能可贵。很多网友发现，如今在提到王一博的时候，越来越少人只用流量明星来定义他，因为作品已经开始替他说话，纪录片替他说话，电视剧替他说话，电影替他说话，甚至那些一路见证他成长的观众也开始替他说话。或许
这才是一个艺人成长过程中最重要的时刻。当人们不再只关注他的人气，而开始关注他的作品；当人们不再只讨论他的热度，而开始讨论他的价值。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这就是一种真正的转变，也是王一博这些年努力的最好回报。为什么王一博能够做到这一点？很多人都在思考，为什么同样身处娱乐圈，王一博的发展轨迹却越来越特别？答案或许并不复杂，因为他一直在坚持一件事情，那就是长期主义。所谓长期主义，并不是一句简单的口号，而是一种选择，一种愿意放弃短期利益，去追求长期价值的选择。娱乐圈从来不缺短暂爆红的人，但真正能够持续10年、20年，甚至更久的人却少之又少。原因就在于，短期热度和长期价值往往是两条不同的道路。短期热度追求的是速度，长期价值追求的是积累。而王一博这些年的选择越来越偏向后者。拍电影的时候，他愿意花时间研究角色；拍纪录片的时候，他愿意深入极端环境亲身体验；面对新的领域，他愿意从零开始学习，而不是停留在已经熟悉的舒适区。这种做法在短时间内或许看不到明显回报，甚至可能遭遇质疑，但时间往往会给出答案。今天的泰利奖是时间给出的答案，今天的185轮重播同样是时间给出的答案。还有一个细节非常值得关注，那就是王一博的成长方向。过去几年，很多人都以为他会一直停留在流量赛道，但事实证明，他正在不断拓展自己的边界。演员、纪录片发起人、探索者，这些身份看似不同，实际上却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专注。无论做什么事情，他都在认真投入，认真完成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观众看到的不再只是一个明星，而是一个不断成长的人。而成长恰恰是最容易引发共鸣的东西，因为每个人都希望变得更好，每个人都希望突破自己。当观众看到一个人不断向前的时候，自然会产生认同感。这也是为什么越来越多人开始重新认识王一博的重要原因。新的开始或许才刚刚到来。回头看6月初传来的这2个消息，一个国际奖项，一个国产剧记录，看似只是2条新闻，但如果深入思考，他们其实共同讲述了同一个故事，那就是成长。从被质疑到被认可，从被关注到被尊重，从流量到实力，这条路并不轻松，但王一博似乎一直在坚定地走下去。而今天的成绩或许并不是终点，反而更像是新的起点。未来探索心境还会不会带来新的惊喜？王一博还会不会尝试新的领域？又会不会创造新的纪录？这些问题或许只有时间能够回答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当一个人开始用作品证明自己的时候，他的故事往往才刚刚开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对于这次连续获得国际奖项以及追风者，创造185轮重播记录，你觉得哪一个成绩更让你感到惊喜？你认为如今的王一博最大的变化又是什么？欢迎把你的看法留在评论区，我们一起聊聊。如果喜欢本期内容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频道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如果您觉得这期时事通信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来活力，再见。